色金站，这个就是出名鼎鼎的四根庄海边。现在下午2点20分，我来到海边，星期天，很热闹。有什么好看呢？退潮，退潮。人家说这边是天空之镜，可以看到自己的反应，自己的倒影，有吗？不知道有没有？我只看到太阳不是很热，还可以。那么有很多人在这边玩，是不是应该跑过去看一下？好，这样就跑过去。跑！早上已经跑了4公里，那么现在呢？现在再来跑一下，看看这边是怎样的。这边有个海角。对了，还没有到那边的时候呢，就要来看一下。这边有个牌子，什么牌子呢？色金站。对了，就是这边这个地方。大多数人呢，这个时候就在树下休息，因为太阳还不是很热，所以随便可以走一下，看一下。退潮，你看这边有一条海堤，人可以这样子走过去。那么我也做一点热闹，这样走过来看一下吧。不过还是要小心一点。天气热，但是有凉风，就没有多大问题了。这个就是色金站，马来文叫做Pantai色金站。来，大家拍照。不好意思。我来。哦，现在这样小只的。对了。然后输进去那个。对。好了，很漂亮，人很多。OK， 这个其实色金站它也是个渔村来的，这个当然是河口。河口这边有很多渔船在那边。那么刚才我来的时候，我看到有很多餐馆，还有卖一些渔产的，都在这边附近，有几十间，是很规模相当大的。所以来这边打卡拍照。以前我们讲拍照，现在人家讲打卡。好，所以这边有个像是码头又不像码头，凸出来，就在河口这边，就看得很清楚，是不是非常好？非常好。所以从这边呢，看到渔船，看到人潮，什么人都有。印度人、马来人、华人全部都有。卖吃的呢，还没有去看，迟点要去看一下。这个牌子相当大，这个是由旅游部立上来的，这边马来文写住Pantai Rendang，就是这个海边的名字。奇怪啊，它不叫Pantai色金站，Pantai Rendang。原来海边它还有另外一个名称。这里有一个庙，应该相当出名的。庙上面绑着很多红色的小布条，好像这个是人家许愿的，相当的多。出入平安、心想事成、身体健康这一类的。这边有一个牌子写“以你之乡色金站 I love you” 这样子。这个是叫什么？蓝天宫，做的蛮特别的。
比较特别是这当然是个树，爬上来看一下。一米之乡拉杜公千秋宝诞，农历6月23。今天是阳历8月6号了。那边有一个优点就是有很大的停车场，有足够的车位给我们停，还有巴士也可以停在这一带。那么这边也有土产店，土产店当然是卖一些本地的一些土产。候选人在这边，还有 OK 这一边呢有小贩中心，可以来喝椰水，还有那个肉酱，还有一些炸的东西。人潮是全部到满满就对了。所以我快速的走看一下。刚才有吃一点那个红豆冰、椰水之类的，还不错。海边这边呢，有很多小亭子，小亭子当然是给人家休息的。比较特别一点是小亭子这边呢，有树干升上来，那么这边还有这种很天然、很特别的位置，可以这边过度休息。是观庄海口热浪沙滩，原来那个热浪啊 ，REDNG 是热浪。幸运小红屋，是的，这个颜色是红色的。刚才我叫了那个红豆冰，我要访问那个印度大哥关于他的红豆冰。You punya ABC ah? Sedap tadi? Oh, makan. Tadi makan sana. Okey. Selain dari itu ABC apa lagi? ABC ais krim ada. Cendol ada juga. Cendol ada. Lain hari saya cuba lain. Okey. Okey, bye.